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六首《月下独酌》，李白。月黑独酌离别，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月既不圆，应独随我身。暂伴我将烟，行乐须及春。我歌我悲哀，我舞烟帘乱。生死当交换，最后各分散。应结无情友，相聚了永寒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